这就造成像这种手持无线式的吸尘器呢，它的电池呢没有办法很好的承受这样的一种功率，要么呢就是会突然断电，要么呢就会造成这种续航严重下滑。事实上呢，如果我们去做一些测试的话，也会发现吸力大的和吸力适合的吸尘器呢，它实际上在整个这样的清洁的表现上呢，其实并没有太大的差异。所以说呢，其实无脑追求大吸力呢，并没有什么实际上的意义。事实上，正如我刚才所说的，吸尘器呢不是吸力越大越好，也不是吸力越小就越好，而是要吸力适中，只要能够保证清洁效果，同时呢又能实现噪音和续航的双平衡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既然讲到这里呢，就不得不推荐我们的手指管家杀毒吸尘器了。它的 Max 大吸力模式呢，实现了在吸力足够清洁表现的同时呢，也能够实现噪音和续航的平衡表现。这一点呢，对于更多的家庭来说呢，才是比较实用的一个选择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对我们的产品感到兴趣呢，可以去微信上关注我们的公众号“手指管家”，千万不要迷路了哦。